有关就是大家在询问有关 COVID-19 的一个家用快筛试剂的部分哈，那因为最近已经开始在这个所谓的医疗器材贩卖业者这边已经在开卖了哈，所以比如说在药妆店啦、医疗器材行啦，还有便利商店哦，还有药局哦，都可以买得到家用快筛的一个试剂哦，所以如果说要购买，说要先确认哦，这个产品名称有没有家用，还有包装是不是有刊载所谓的防疫专案核准制造第几号，或是防疫专案核准输入第几号等字样哦。那至于你买的这个是不是你买的这个快筛试剂是不是食药署的一个核准的产品，那你可以到食药署的网站哦去查询哦。那所以经过它上面产品里面都会有这个使用说明书，那就可以利用这个说明书来进行这个采检跟操作。那如果一旦这个采检操作之后判断为阳性的话，那这边要再分两个部分来处理哦。如果你是属于居家隔离或居家检疫者哦，那就是请立即跟当地的卫生局联系，还有或是拨1922依指示方式来处理。那另外就是这个你这个采检的器材必须要用塑胶袋密封包好，那一并带至这个社区采检院所交给院所人员哦。那如果说是非居家隔离且非居家检疫者哦，那就请进入到这个邻近的社区采检院所进一步的一个检验哦。那这个部分也要特别注意戴好这个口罩哦，那没有不要搭乘大众运输工具哦。那再所以在这个部分，如果说检验最后就是如果说用家用快筛检验结果如果是阴性的话，那就请做自我健康监测。那这个采检完的这个试剂跟试剂棒的部分，就用塑胶袋密封包妥，那一般垃圾处理啊。以上。